1, 2, 3, 4。今天要到学校帮小朋友上一堂课的就是他。大家好，我是东明将。东明将大学美术系毕业，因为主演电影《练习曲》进入演艺圈。幼年时的一场高烧导致他听力受损，现在透过助听器与矫正发音，东明将能够与一般人一样用口语沟通。他会想帮同学上一堂什么课呢？现在的小朋友沟通上大部分都是依赖声音表达，但我想要打破这一块，就告诉他们说，沟通不是只有声音之外，它还有很多很多种可能的表达。准备来上这堂课的是这八位六年级的学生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大龙国小六年六班。有点紧张，希望可以学到打棒球。还蛮期待，又很紧张，又怕他们会不会听不懂，可能就都不敢讲话了。那就认命吧。我希望是五月天。你们好，我叫东明将，有听过吗？没有，我叫东明将。东老师好。很开心第一次跟你们聊天。同学们不认识东明将，但很快就发现他和一般人不一样。老师，你听不到？是的。听不到的声音感觉是怎么样去？很安静。就像是在水里面的没有声音。大家有听到吗？听得到。同学们习惯用语言表达，但是当一方失去听觉时，沟通可不可以有别的方法呢？戴特老师请同学两两一组，体验与听觉受损的人沟通。2, 3, 4, 5, 6.跟我去外面喝水啊。哦，哎，那我一下就猜对了。我觉得他完全根本没有听到，看他能不能够玩出怎么样的效果。啊，去哪里？外面喝水。阿东老师鼓励丽颖试试别的方法。我可以用画的吗？可以，想想看。好，喝12口水。为什么可以吃？用比手画脚跟他没办法沟通，所以就用画的。外面呢？哦，去饮水机哦。最高的人。哦，警卫。敬礼。哦，去警卫室呢？哦。他分析得很好，一直完全搞懂了隔壁的同学带比手画脚的那个画图的概念。好好玩哦，可以大约猜测他们在讲什么。是他听到我们讲一点点话，他就啊什么，超大声的。还有很正常。小朋友理解力还蛮厉害的，我觉得这是好的开始，也是很棒的表现。阿东老师很了解被排挤的感觉。小学三年级，他刚从启聪班转到普通班，就曾经因为说话不清楚交不到朋友。很可怕的经验，那个可怕呢，并不是一下子就出来的，它是有点像是在一个莫名其妙，不知道任何的一个原因，所产生出来的一个情绪。他叫做马丁一号，他身上带着一个伤口，然后穿着一个破烂的去过去被霸凌这样的语言，这是一个象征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中有这么的不愉快的过去。上了一天从来没有经历过的听障体验，课程结束前，老师给了同学们一个震撼弹。下去上课的时候，我想要带你们去启程学校认识新的朋友，好奇吗？好。
同学们能够运用今天学到的各种方法，顺利和启聪同学沟通吗？他说他不会讲话。我画一个蛋糕，想知道他的生日，然后他就给我写蛋糕。一开始就遇到状况，接下去他们还会碰上哪些难题呢？每周五晚上6点。